于顶ต้岸游乐园，现在才开始与一起去各种表演，希望大家会喜欢。也祝各位朋友们假期快乐 ，Happy Holiday！ 首先 ，Kiss 艺术团将为大家带来体肢舞蹈 Mountain Train， 请大家掌声鼓励鼓励，谢谢。Sit you